镜头转到台湾，华航今日进行疫情了后头一摆招空服员，有4000外人报名，有要来上这差不多只有上百名的机会。依照规定，要穿白色的短衫、深色的裙加长裤，参加空服员面试考生，首先要通过摸关的测试，双手伸直要摸到行李过关刀，再来要进行资料审查，还佫面试。应试的人袂少是应届毕业生，也有人是对服务业来转职。我前一份工作是在做展览实习生，这样，所以是在展场上面，就是会面对一些到可能国外的客人，或是一些场内的一些，就是一些参观撑展的观众，这样。做过就是服务业的工作，然后目前也是有在做偏旅行社的部分，所以对于机票就是相关的业务有比较熟悉。疫情了后，航空市场快速的复苏。华航讲，因为澳洲新航线的开航，即阵2600多名空服员人力是真闲，计三年交无薪水。除了甲2019年已经扣掉，也过因为疫情暂停报道的70多位空服员调转来受训。即摆交无也搁再录取上百位空服员，所以也交无话这个组员。因应疫后的客运复苏以及人力的需求，的确，我们在今年把2019年已经录取的人员陆续招回来，已经完成了受训以及上线。那我们未来在今年呢，我们会陆续到泰国以及越南站办理外籍空服员的招募。空服员以及地勤人员的一个部分持续扩编幅度呢，相较于去年同期大概有这个扩编15%到20%的一个这个情况。疫情了后，三大国际航空今年拢有招募计划。中英5月已经招考地群，新武航空是继续开设空服员自层顶的职缺。林立军行业者强调，随着观光旅游业复苏力量增强，相关产业人力需求将会继续来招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